习近平到这个欧洲三国，当然最后一站是这个匈牙利。那有一些细节哦，很值得注意。习近平当然这次在这个法国，我们看到是重中之重啦，因为法国是欧洲一哥嘛，那签了很多东西，双方的联合声明啊，联合记者会啊，真的是一个最高规格。但是在习近平专机离开法国的第三天，其实还有很重要的，那就是习近平带去的一些天团。你看到宁德时代啊，又跟法国达成了实质上的合作，什么？达菲海运，宁德时代达菲海运啊，你就懂什么意思了啊，对不对？两个的对接，策略性的合作，然后呢，在法国总共哦、啊、算一算是4份联合声明，18项合作协定啊，这些还是国对国的，接下来企业对企业的，整个开始哦、啊、热起来。另外呢，这个华春莹哦、啊。在这个塞尔维亚的部分，华春莹的 X 发图，华春莹的东西非常有意思，他的东西呢都很简单，比方说这个文字有几行迅速，完全不啰嗦，照片加在就是一张两张等等，但是里面的信息含量都奇大无比。因为习近平送这个武契奇总统什么东西呢？就送他一个这个雕塑而已啊，雕塑有什么稀奇呢？但是仔细看哈，荷钢斯梅代雷沃钢铁厂生产的钢铁雕塑，大家自己上网找一下。这是一个双方重大的标志，也是情感的维系。到此刻为止，是塞尔维亚民众心心念念，你就会知道那广场上这个万头攒动的那个样子，发自内心，可能有很多是钢铁厂的工人家庭啊等等，因为中国的伸出援手，所以多少的孩子就可以上学啊，所以特别把这个雕塑拿出来。我们稍后在中间的画面当中，大家看得到华春莹的这个发文，然后还有这个彭丽媛哦，还蛮特别的。这个来有一张这个彭丽媛的图，对不对？导播我们丢给大家看一下。当然第一夫人走到哪里，大家总会看一下她的服装了啊，服装当然是亮点嘛，这也是一个一国时尚、一国服饰、一国文化的一个展现。那彭丽媛穿的，昨天我们有特别讨论，在法国有没有好这个国旗的颜色啊，颜色蓝什么蓝，这都是有学问的。不过呢，他在法国，在塞尔维亚，他都是改良式的啊，中国是洋装啊，领子是中国式，然后下摆都是这个伞状的啊，凸显他的优点。因为彭丽媛身材比较高，然后但是你看到他到匈牙利以后，就是完全正统的旗袍，有没有正统的旗袍？大家在讲说，哎，奇怪，彭丽媛怎么没有穿标准旗袍出来？有、哦，到匈牙利就是有没有啊？他在下飞机的时候，其实就是旗袍的标准搭法，外面就是短外套嘛，对不对啊？就是有没有下机的时候是藕粉色的哦、啊、旗袍，然后呢，他也换了这个红色的旗袍哦、啊，非常正统的中国标准服饰啊，所以每一个细节都有含义。这个外交出访绝对不是穿得漂亮、穿得好看，或是像尹锡悦太太穿得时尚就可以，不是啊，里面要非常多的这个文化的一个细节啊。好，然后我们再回到刚刚那个，那彭丽媛这次也参观了布达王宫啊，那参观了这个双语学校。那我要特别再请这个谢大使再讲一下啊、哦，匈牙利，大家平常其实跟台湾的好像大家就觉得很远，没什么感觉。那为什么是匈牙利啊、哦？那匈牙利在这次得到什么？他真的会得到一份大礼，因为匈牙利是欧盟国家，塞尔维亚不是。但匈牙利在欧盟当中呢，其实就是有点格格不入，他的意见就是跟欧盟不一样。这俄罗斯这个入侵乌克兰的时候，匈牙利也没有谴责啊，对不对？然后你看到这一路上，2008年啊、哦，这个欧盟就否决了什么匈牙利的什么提案等等，2021年的时候，欧盟又威胁要制裁匈牙利。到了2022年的时候，欧洲议会又投票要求欧盟制裁匈牙利。你就知道，在整个欧盟当中呢，匈牙利就是个艺术。好，匈牙利就是欧盟这个主要的这个成员国当中，觉得很不受欢迎的。你就是跟大家格格不入，对不对啊？你就是亲中，你就是亲俄啊？你为什么不愿意加入我们一起制裁？但匈牙利不肯，就是不肯，非常的强硬啊。所以到此刻为止呢，跟匈牙利签了这么多这么多的合约啊，他挺下来了，他得到什么？谢大使，我觉得就是匈牙利，事实上现在这个欧办总理哈，他在这第五任。而且呢，在这个过程中啊，他越跟欧盟之间有一些啊，有一些哈、啊、坚持的时候哈、啊，他人民越支持他，越支持他。他上一次选举是2022年，他的这个所谓的竞争对手、啊、反对党、啊，就说欧办的对中国政策错误，他太亲中了。结果呢，那一次的选举又变成是不是哈、啊？就是变成啊，匈牙利跟中国关系的一次选举，一次人民的复决，结果呢，他获得大胜。
他在199席里面他拿了135席，几乎三分之二，是更高的支持度。所以匈牙利事实上这个国家除了他的政府之外，他的社会也是非常支持跟中国大陆的关系，也支持欧办这个总理啊，在面对这一个欧盟的意识形态的霸凌的情况之下哈，坚决走匈牙利自己的路的一个支持。所以呢匈牙利今天跟中国大陆哈，事实上这个关系啊已经进入到非常深入的关系了。这一次我们刚刚讲他习近平在这个法国签了18项合作协定，这在匈牙利签了22项。2023年匈牙利大概58%的对外直接投资是来自中国大陆，其中就是两个大厂，一个就是宁德时代，另外一个什么，对，另外一个就是比亚迪。而且除了比亚迪外，中国的电动车还有的车在考虑啊到匈牙利来投资。你要知道匈牙利是欧盟的会员国，也就是说从经济的版图来看欧盟只有一个国家，政治的版图它有27个国家，经济的版图就是一个国家。所以你从匈牙利生产的任何产品到欧盟27个会员国，基本上就属于国内产品，既无关税也没有不同的检验跟安全标准。所以呢今天中国大陆把这个电动车放到还有电池放到匈牙利生产，对匈牙利来讲是大金鸡母啊。就匈牙利变成中国大陆汽车在整个欧洲市场啊的发展的一个最好的一个怎么讲生产基地。那你说欧盟能不能制裁匈牙利的汽车？不行，因为事实上比亚迪的车子虽然是比亚迪的牌子，可是它如果在匈牙利生产，它的所谓的本土成分，就是说 local content， 比如说照这个哈欧盟所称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哈原产地的规则的话，你只要这个东西有50%的成分是在匈牙利的话，这辆车就是属于匈牙利的车，不管你什么牌。对，所以它的国籍就是匈牙利，只要国籍属于匈牙利的话，这个车在欧盟的话，它不受任何市场的限制。所以这个对匈牙利来讲是非常非常大的利多，就跟我们前面讲中国大陆跟塞尔维亚签了一个自由贸易协定，那么塞尔维亚明天从这边第二开始所有欧洲国家都要去塞尔维亚生产，因为它从塞尔维亚生产外销到中国大陆的产品它的关税会平均会减低很多。所以匈牙利同样的，所以我觉得就是说你看到这个匈牙利不管是欧办跟还有他老百姓对于习近平从心底里面的这种欢迎跟怎么样喜悦是因为中国大陆跟匈牙利跟塞尔维亚这些国家关系确实让这些国家在经济上受到极大的帮助。对，两个都是小国说实话在平常在这个欧盟的存在感并不强。当然这个匈牙利我们看到它是今年下半年欧盟的这个轮值主席会有一定的力量。不过当然这个匈牙利特别是比亚迪透过匈牙利进到欧洲，那这个匈牙利也透过比亚迪整个发光发热。平常两个小国虽然存在性不强，话题也不强，但是透过习近平还有彭丽媛联袂到访两个小国整个一下子跳到了这个重要的这个版面上。我觉得对这两个国家来讲真的是非常不容易，但匈牙利也很不容易了，一路走来一路被编有没有，一路被制裁但他挺过来了不是没有原因的。你看到这个塞尔维亚广场上满满的人，看到季大使讲匈牙利的这个得票率大家很清楚民心向背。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吃了2-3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咯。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1000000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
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推荐码，有额外的折扣哦。